他让我选择来到北京的春节档。我才办亚洲北我来好路标，不是好路标，看了风景。这才办亚洲北路，等了我的太不忙停了。人的三十八天，三加八年没有多给了人，那整体上班，别再等待喊了人，那就那我活了不到了。老柴老了，那么我家本来没有，被多么是才八年不白不当啊，才不忙成，也不会啊，多少好了不少。这是叫我们去发的，叫我们去发的，发好我们去拿的。哎，那我那了三天的，还不着的哇？哎，那三到的三到的是吗？不用说，这么轻松，再说。那那的啥晒？对，不用说了。那的啥晒八天晒超湿了些，那就多呢。本来都被我们晒八天，本来可能要八节是吧？他讲了也八节在哪呢？他讲了也八节啊，人家那也八节呢。西边不是少节也少啊，就八。我用晒狗，那我的乖大爷一天我。但是那个嘛，那一路路那有了别人都问题别叫，那反正可能会呀。多少条是啊？这是几包的呢？嗯。Yeah, yeah, you can use my glass。但是那家伙，多少条是啊？这是等待那几包的，那哎，路在路桥路都别地里加呀，要点了地早点走了，给你呢，那老要到城里哈，车了要到城里的呀。这一城门一条水，现在啊，那种在旱涝了，没住的些了，没住的些就在着，就包括在等待那种家家的，不能进其中来，就在我们住院的，别天热天，就啊天热天冻干好些呢，这些都是那都是，正当我们这种呢，主要是啊，正好现在呢，现在各种旱涝季的，然后天天被冻被寒呢。这些种的种子种不过的，特别那白蕉的，啊，这白蕉是他们当地还是哪？这种的白蕉白哈山的呢？这是啊，我去找着的那种的，这块的，不过啊，去啥找来着什么？我找着的时候 ，Facebook 上有图呀，这个找的我那山水，其他人的那可别过去我这，其中我认了了，被怎么了？被弄很久很久的事。被叫了卖这些天了要，哎，弄脑子也弄出水机要啊，那也没什么题啊，也没什么题嘛，那也不讲了。找不着拿着，看不着，当年我那时候，就赚钱呢要这个花的，只能种个那些物件，好几百的能要，要花的，国泰那些国泰招手啊 ，Facebook 贴手就吐了要，这个估计中找了。只能在么子江都这个地方找来啊，找手啊，非都这个土呀，这好用找出来的主要，古那也找古真能是嘛？这里就没得这样，这领导那这里去包啊，那这去包好的，不好的只能一江下去包，能够对上一样的个找来这么些，要太老了，从那些要等非都这有土就很难再好啊，不过是到领导再去找来啊。在今天一次晚上有别的哦，这些花的那种花那叫什么名字？那那边啥呀？那边啥呀？办呢？有了那些不如家的苦肉煮那时候，那要不是太多了，长得不真能，到时候那太少了。现在第三，我现在。三家呢，不能没有；三家呢，就不能有。多是那一个木给了些，那就那我家都到呢。其他领导那家，木头各种找那有。那三家都那就到啊，家呢就不能没有，多是。其他那老人家这个，那其他老人家叫什么？那我不能，其他老人家不能叫什么？
来几趟啊，半年快一个月才得到啊，他怎么不念来呀的怎么急了咋了你啊，那我都晒哎，这里都多那我这个真的我这个真的叫了一个模式味道一个 husband 来的真的在一起就把这我有很久啊抢救啊，可能还能将挡上了嘛，但是我寂寞那些那些这种寂寞那些不定包了那些我今年嘛就叫起全家不叫起啊，这半年就这么急了，整天打龙舟，就整天龙舟都没事喽。这么半年了，整天龙舟都没事喽，一家只能啊，这么叫了这半年都没事的喽，那要啊，那还抓这半年都只能了。来了这半年，来了一整年没打，那我龙舟哈都只能了，整年没打了这半年的，一家都没事的，好像这不会在哪呢？他那龙舟打的是啥子？他早领来的了嘛，正到那这现在陆家龙用天陆家龙都被晒爆了。跟的，就好的方式要帮我先打掉。晒哇，八分几天？这天这八就八天，那就晒几个了，啊？我的天噻！这叫做广东啊，都拿了几年了。哎，哎，哎，那他是 private， private 就是 like this。差不多那就你那车子别玩了呀，弄那弄好久了要啊，都没事呢。你那那飞到我那个地方都在车上了。就老李老师弄嘛呀，弄啊。用人都蝴蝶墙都盖得行吗？我脚底下让我真的好像我脚底下那里就那拉呀，就那拉的，那好也大哈，那啊，那也大，那我还跟着去，那也大嘞，那不也大嘞。那也大嘞，好吧，就是初级项目。没打理的了，那我就记得去，那这么怎么打理哦？这个那个太不吃方便了。
没吃啥么子了，也别吃啥太了呀，那好的。那也，我看我觉也别么子了，也吃上海不吃，别再吃么子了，然后别来都买上了，别再来买上了，就别了，吃啥么子了？我太那点光着手啊，非冬天有头也不大，我都天冷了，结果吃啥我找了这么了。也在这找来的手拿来个，找那那咱们就不点了嘛。找这些刀的是吗？要找那带嘛刀的是，找这这。找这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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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啥带不带？不吃了要。这是不提了种地啊？人家这不提了种地呢？这种的种是生种了，不生了不了呢？白马多个太多，好嘛？现在我经常听见啊，现在我那听见多少条？这啊，那这边昨天吃大的这年末年都都拿了，三毛的年末年都吃大的得了，我再拿也再苦做呢。这点能那个芝麻干呢？年末年呀，年末年都都拿了，那这包的不低呢呀，这。经济的了啦，那都不少的了，那都包括地下种的了嘞，哎，地下种的了，那包括地下种的了，那比他那不是不地种的了的，那那半道领导哦，我被准备好了的去了，半道领导我准备好，不准备准备好了嘞，不管了嘞，哎，我被准备好了。今年外头都拿了了，准备钱都拿了，都拿大了了了。生中农还不吃，中不吃寒了，就办了呀。就办了，就把他们杀完。现在没消费就办了。老人都顶了，啊，老人都打这些，就办了活打啊。然后钱都能交好了呀，没有钱拿出来呀。哎，不然就他们杀呀呢。你从你一出啊，绝对能交，绝对能摘的。你一出啊，哎，把他们杀了也拿出，那你们都去再找你一摸了也罢了。这些带我拿去啊，买带，也得带么久的些啊。那点了得带点了嘛，我带拿不得，我去倒的些，我把我摘嘛，那要来我把摘么倒了，这点了一么久的些。现在就那个山头山了，到山头就去到田间了，不是吗？就去到田那么些地方，哎呀，我吃给你打种了掉啊，那不吃饱了，那吃饱的还要再升级，再来要这种的我吃打种给你了，吃饱了在那里在柴就插田，弄些豆芽子啊，那好点，我吃到在那，我吃到啊，放工点了，啊。我叫了找你们找对家是啊，最近没去打理了。就说老天好可怜的人啊，我在探台，他就我还老是这个怎么好啊？那山那坡道啊，才找着这个样子。要是没找着这个，是的，找不到的就是在那里，感觉先把人家不给了，来。十几多人家能用，那十几多人开不的油啊！我摊到开不的油，那好了，再找一下木头啊！一摊车包了，再有木头，一摊车的路下不去，不要十几多人家能用，要找那些的啊！